我最喜欢的颜色就是绿色，我的眼镜是绿色，我的发箍也是绿色，我的小鳄鱼也是绿色。我一点都不喜欢红色。啊，小伟小哥，不要让我上来呀！快放开我，放开我！看不起我，看你口袋里有什么糖果？哦，哇，这个小鳄鱼的肚子里竟然也是绿色的！哇！快点把你们绿色的表情包秀出来吧！我的衣服也是绿色的哟。好好吃。今天我们来喝一个小榛果糖吧。哇！怎么这么多榛果糖啊？是小奶龙你给我变的吗？哇，你也好厉害呀！我再来吃一个小扭糖机吧。哇，好漂亮呀！哇，怎么这么多扭糖机呀？哇，小奶龙你对我也太好了吧！哇，太厉害了！那我们再来吃这个超大棒棒糖吧，小奶龙，你快点帮姐姐变。你怎么给我变成这么小一个棒棒糖呀？你还我超大棒棒糖！不是你让我变的吗，姐姐？你还我，你还我！接不回去了，姐姐！气死我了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！我的大棒棒糖呢？啊！我的牙齿好疼啊！救救我！快救救我！疼死了！姐姐，快点！那姐姐赶紧看看啊！你的牙齿里这么多虫子，当然牙疼了。姐姐赶紧给你清理一下。蜘蛛小虫子，还有这么大的毛毛虫，还有大昆虫。来，姐姐拿牙刷赶紧给你刷刷牙。不要哭了，不要哭了，马上就好了。好了吧，不疼了吧？不疼了，不疼了，这好像是牙刷糖。哇，你看，还可以挤果酱呢。而且，什么？哇，你看，果酱这样就出来了。哇，真的好神奇啊，姐姐！好甜。哇，还有虫子糖果。我也想吃，我也想吃，姐姐，我也要吃。你牙齿都疼成那样了，你还要吃？我就想吃一个嘛，我一直没有吃，你给我吃一个嘛，行不行？你吃这个毛毛虫。哇，你一口就把毛毛虫给吃完了，太甜了，姐姐。好了，以后我们不要吃糖果了哦。姐姐，我是最喜欢你的凹饼啊，你不能吃我哦，你不认识我了吗，姐姐？行不行啊？你不要吃我。从来生死都看淡，专给老天对着干，你不要吃我呀。我是吉吉兽啊，姐姐，你不认识我了吗？你不要吃我。姐姐，我能吃你个糖果吗？不行。不行就不行嘛，干嘛大呼小叫的，小气鬼！是不是少了一个呀？我没动啊，我没动，都看着呢，我没动。小公主们，看见有人偷吃的，就把这颗小爱心点成红色的。OK。没偷吃。我新买的，我拿走。又不是我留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在偷吃什么？想你，想念你身旁空气，想念你坏坏眼睛。你现在哪里？我每天都在回忆，回忆搞笑的相遇，回忆悲伤的结局。哇，这么大的蝴蝶，我好开心啊！我现在的心情就像你们手机里面第3个表情包。哇，这怎么打开了？是佩奇又偷吃了吗？
我要去找佩奇，升两句。